请稍息。哎，科目718，这是我们蓝军第一次和红军空中对抗，把你们的看家本事都拿出来。我们会与红军在35号空域相遇，要让他们知道，我们蓝军也不是陪练挨打的主。不要技术。 这就是一场空战，要发挥歼十机动优势，超视距空战以后，逼近了再打。到时候歼十一定会缠着你们，让他们知道，你们的特技飞行不比他们差。掌机、僚机相互配合，协同作战，没有机会。对的。最后强调一点，注意空中距离，防止剐蹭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明白没有？明白。 拐东八，注意，目标在你左下方10公里位置，按1号方案实施机动。
南军在跟我们耍大计呢。拐东八，那就锁定目标，攻击。拐东八明白。怎么回事？你的僚机怎么朝三点钟方向飞了？我当时一直追着上官，他把我带到那片空域以后，没想到他突然杀了我。这个动作近乎于完美啊，但是我早料到你会玩这一手，所以呢，我就让上官亮在上面一直等着你。行，算你赢一局。这不能算赢，因为我对你的战术太了解了。真要是打起仗，我能对我的对手怎么输吗？是啊，我们跟对手交锋的太少了。说吧，找我又什么事儿？叫我飞眼镜蛇机动，学他干嘛呀？一招鲜，打仗又不管用。小心眼儿，说话总是酸不溜叽的。多一种战术动作，就多一条生路。这是命令。那就找几个技术好的飞行员一块儿学。那可不行，这个动作不是谁都能做的，仰角掌握不好，产生螺旋后果你是知道的。当初我在俄罗斯学习的时候，你能，我们也能。眼镜蛇机动还确实是一种心理。飞机平飞，油门向前推，加速，操纵杆向后拉，机头往上仰，角度越来越大，40度、60度、90度，飞机垂直，角度继续增大，当角度达到110到120的时候，发动机也就开到最大。都听好了，在这个时候你们要果断地关掉发动机，在平衡力矩的作用下，机头会向下俯冲。当飞机回复到水平状态的时候，开启发动机。360，高度2000，请求执行动作。可以，注意仰角。明白。